你理想中的未来城市是什么样的？是可以坐着黑豹里的飞行列车出行，或是可以看到变形金刚里无人驾驶的擎天柱，或者大黄蜂呼啸而过，还是像机器人总动员中那样，生活中充满着各种各样高科技的机器人，在各科幻作者的笔下，在各黑科技电影里，各种各样的未来城市，或有着超高的摩天大楼，或有着四通八达的悬空道路，或有着飞驰的无人驾驶的车辆，一切都显得如此的不同，如此的高科技。随着电影行业的不断发展，相信大家对于未来城市的样子都有自己的一番理解。很多人甚至希望可以生活在未来城市中，有各种各样的黑科技来为生活提供便利。未来城市的模样离我们似乎还有一些距离，但黑科技却已经悄然登场。近日，雄安新区的市民就拍到了一些未来感十足的画面。无人驾驶的蓝色小车在雄安新区市民服务中心灵活驾驶，进行包裹配送。遇到野蛮窜行或是逆道而行的行人时，它能机智刹车，一点碰瓷的机会都没有。这年头，送个快递都用上了黑科技了，可不吗？据悉，这台充满了未来感的无人车就是菜鸟小 G Plus。菜鸟对它的定位可不仅仅是超稳的老司机。面对雄安新区市民服务中心 24.24 万平方米的占地面积，繁多的内部建筑，小 G Plus 还是一张活地图。想象一下，你坐在家里，收到信息，您的包裹已在门口，请开门签收。开门就看见小 G Plus 在门口等你签收，是不是想想都很未来感？而这样的生活在雄安新区已经成真了。除了拥有无人车，雄安新区菜鸟驿站利用技术进行快件派送的资源整合也备受关注。在雄安新区的菜鸟驿站中，所有的快递都可以在相应快递公司对接的情况下，由菜鸟驿站代收，再由菜鸟驿站代为在服务中心内派送。备受关注的无人车自然承担一部分派送任务了。菜鸟无人车的定位在于末端配送，也就是我们常见的满足最后1公里派送的各类需求。从菜鸟小盒、刷脸取件柜到今天的菜鸟无人车，菜鸟物流不断优化末端无人配送方案，通过科技技术来促进整个行业的提升，促进消费者体验的升级。其实也不用羡慕雄安新区的人们先过上了未来城市的生活。无人车仅仅只是菜鸟物流前进的一小步，快递塔、无人机、刷脸取件柜、菜鸟小盒，样样都是新科技、新技术，让我们手动为通过高科技解决最后1公里派送需求多样性的菜鸟点赞。